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英国 Campbell 出版社 Big Step 系列，就是这三本呢，就是 Can You Say Please? I'm Starting Nursery， 还有 We're Having a Baby 这三本。那我们之前介绍的这个 I'm Not Sleepy, We're Going to the Doctor， 还有 No More Nappies 呢，那三本是比较关于就是像睡眠、看医生、借尿布这种生活习惯的建立。然后这三本新的我们今天这集要介绍的呢，是跟礼貌、上学，还有就是迎接家里的新手足这种像人际关系比较有关系的这三个主题。那我们就来跟弟弟一起边读边玩玩看。这本是 Ellie is busy playing. She's waiting for her friend Ned to arrive. Hello, Ned. 哥哥帮我打开一下，这个是什么？这是一个 block 是不是？就跌倒了。Look who's here, says Mommy. 他什么？ Come and say hello. 他是谁来啦？ Hello, Ellie. 他这是他跟 Ellie 的朋友 Ned 哦。好，他就来了。我们来看看。They go outside to play. Ned would really like to play with Ellie's new scooter, but Ellie isn't so sure. 他就说，他们就两个人，原来这是一个 play date， 就是他们两个一起去玩。那 Ned 呢，他很想要就玩 Ellie 的新的这个滑板车，可是 Ellie 不是很确定耶。Why don't you take turns? Says Mommy. Wee， 他妈妈就说，那你们要不要轮流玩呢？所以这是一个关于小朋友的人际互动的。这个车我不知道会不会动，应该是会吧，应该是会。不知道他坐在上面干什么。然后呢， Now the children are playing hide and seek. Ned is looking for Ellie. 你看这个，把桌布掀开来，他们在躲在桌子下面哦。Oh, what is Ellie doing? She's picking her nose. Oh, Ellie, says Mommy. Here, use a tissue. 你看，这 tissue 哎，很好玩的，可以把这个卫生纸给抽出来。他不知道他在哪里。对，你看他在 picking her nose， 他在下面挖他，对，他在挖他的那个鼻孔。Who picks his nose？ 那 his is her， 然后他在那个挖鼻孔，然后妈妈就说：“哎呦，赶快用这个卫生纸来弄一下。”然后呢 ，Ellie and Ned are feeling hungry. Please, can we have some fruit? Asks.Ellie， 他这边打开是什么呢？哥哥，你看一下这个。是猫咪把这个花盆弄倒了。Of course, says mommy. Choose your favorite. 妈妈就说当然可以喽，就是他，因为他 Ellie 他想要吃水果，妈妈就说好啊，当然可以啦，你选你最喜欢的。Yummy, thank you. 他弟弟帮我转转盘，转，看什么？就可以，好转，一直转。你看这里是 strawberry。它是 apple。这是什么？这个是什么？ apricot 吗？我选这个。应该有点像 apricot， 还是 apple？ 不是。然后这个是什么？我选哥哥。这是什么？我刚刚。那有点像水蜜，也有像，有点像杏桃。然后没关系，转到了再说。然后再继续转。那 strawberry， 还有 banana。好，就这几种。好 ，It's almost time for Ned to say goodbye.The children help to tidy away the toys. 然后就像是 Ned 要说再见的时候咯，所以他们就开始整理玩收玩具了。Ned's daddy is here to take him home. 然后这样，打开，那 Ned's daddy 来了。那这个是什么？哥哥帮忙看一下。这是也是一个可以转转盘，里面这个玩具以后会换这样。没有这么多，很多玩具。对，因为他们把这些很多玩具。对 ，Goodbye, Ned. Can Ellie come to my house soon? Says Ned. Please. 他就说，Ned， 拜拜喽。那个 Ellie 可不可以有空也来我们家呢？很快来我们家，拜托。所以他这里有好多的 tips。然后就是来教一下小朋友说要怎么样在建立这种跟小玩伴互动的时候的一些礼节，还有一些很良好的生活习惯，像比如说，好，这个 tip 好了， Sharing toys can be hard for small children, so start by encouraging them to take turns and gently remind them if they forget. 这是鼓，是因为叫小朋友分享不是很容易的事情，所以我们不能只是叫他们分享，而是我们要鼓励他们去轮流玩，然后假如他们忘记的话，就很温柔的提醒他们，像这样子的一些，就是有专业的幼教专家给家长的建议。
Wee. 对 ，Wee。好， Wee. 那这里面有很多有趣的小机关。Wee. 我们再来看下一本，这本是 Can you say please？ 那我们再看一下 ，I'm starting nursery。那我觉得这是蛮循序渐进的，像。一般这是小朋友呢，尤其是英国小朋友，他们一开始是就是还没有上学之前，是在家里有一些 play dates， 就是有小朋友到邀请小其他小朋友到自己家玩，或者到其他小朋友家去做客。然后再来呢，要上学咯，上幼儿园。I'm starting nursery. Ben is starting nursery today. He is going to meet new friends and play with new toys.Mrs. Mac is going to look after you, says Daddy. Hello, Ben. 好，帮我开一下这个窗里有什么。哦，里面有其他的小朋友哦。然后这个 nursery 的门打开，这幼儿园门打开，有老师，他就说 Hello, Ben. 哇，老师长这样，好奇怪的脸。Mrs. 好，我先讲啊。Mrs. Mac shows everyone where the toilet is, where to hang their coats. You have your own special packs.它的 packs 就是挂这个衣服的这个钩钩。它这个 toilet 你帮我打开一下，里面有谁？让我看一下。Wash your hands, flush 它的那个冲水。你不要挡住。It's time for Daddy to leave. Bye bye, Ben. I love you. He says, "I'll be back right after story time." 那这个 Ben 的爸爸。就说那我爱你哦，拜拜了，我在你那个讲完故事时间之后就会让他抱抱，他讲爸爸抱抱，抱完之后呢，他说你讲说故事时间结束之后我就会来接你咯。 Ben is a bit sad， 但是Ben 还是有点伤心，这是他第一天上学。 Do you think your tiger would like to play with the truck？ 他就老师就说，哎，那你觉得你的这个老虎要不要跟这个卡车一起玩呢？你看，就就就，然后 there are lots of things to do at nursery. 爷爷帮忙转一下，转，哦，他在画画，画了猫咪，还画了什么房子 ？It's time to sit down for a drink and a snack. 然后就说现在是应该要吃点心的时间了，喝饮料时间。Ben sits next to a new friend.Ned, this is Ben. 妈妈吃什么呢？我们来看看。转，哇，吃了好多东西，然后最后就什么都不剩了，剩下果皮。The children love playing at dressing up. 他们就在这个 dressing up. 你看看这是什么？打开来看一下。他们来玩扮装游戏。哦，扮公主还扮小丑。啊，这个翻过来呢，哦，真不一样哎。你看这个这样子转，它会弄出不一样的样子。你看。看，等一下，翻来翻去，可以长不一样。然后就，我们弟弟虽然现在闹脾气，但他忍不住要玩这个。Thank you, here you are. 好，那下一个是什么？他说 ，It's story time. The children sit quietly as Mrs. Mac reads from a big book. Once upon a time. 那大家就是 story time， 大家在听他讲这个 The Magic Train， 哦，就是刚才那本书哎。Ben has had a lot of fun in nursery today. Now it's time to go home. 哇，今天在学校玩得好开心啊！现在是回家的时间咯。Hello, Ben. 那爸爸来接他了。他的，你看他。对，然后好，他这边有好多。他说，你看，他这边有一个 tip。那其实每一页都有一个 tip。然后这边的 tip 是说 ，When you pick up your children, give them lots of attention as soon as they are ready to talk.Let them tell you about their day. 他说，当你去接小朋友的时候呢，你要给他们很多很多的注意力和关心。这个还没有。然后呢，等他们准备好要讲话的时候呢，你就让他们告诉你他们今天一整天做了些什么事。好。什么 ？Baby， 你想不想听 ？We're having a baby. We're having a baby. 哥哥啊，弟弟不想听那没关系，可是我们哥哥想听，对不对？好。We're having a baby. 我们家弟弟一直认为他自己才是那个 baby， 但是没关系，妈妈没有要再生了。但是对于呢，其实有还有在想要再生的妈妈，我觉得这本书是很实用。妈妈的那个 baby， 对，这是妈妈的 baby。对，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这本书是关于迎接家里的新成员的故事，就是要让小朋友要学习着怎么当一个哥哥姐姐。Mommy's tummy is very big.
She's going to have a baby. Nancy is going to be a big sister. Do you think the baby will look like you? 啊，妈妈的肚子好大哦，她快要生个小 baby 咯。然后 Nancy 呢，她即将要当大姐姐了。嗯，她就说，你觉得这个小 baby 会看起来像你吗？然后这里专家有建议啊，爸爸妈妈可以给这个老大看一些他小时候小 baby 的时候的照片，所以他们在这里有个 Nancy's Baby Album， 他小时候的照片哦，妈妈还在怀孕的时候照片，刚生出来的照片，这是一本相簿，对，然后告诉他们说你小时候是很特别很可爱的。好， Nancy is very excited. Grandma and Grandpa have come to stay.They're going to look after Nancy while Mommy goes to the hospital and have a baby. Bye bye, Nancy. See you soon. 对，哥哥弟弟在跟他们说拜拜，是不是？然后这个车子是可以这样子前后这样咻咻咻咻咻。然后这窗帘打开，就是阿公阿妈他们在家里面照顾 Nancy， 然后爸爸妈妈要去医院生小孩喽。好，那再来呢 ？Mommy had a baby boy. Nancy is a big sister.Her new brother is sweet and small and a little bit crumpled. 他说他的弟弟呢是好甜美、好可、好小巧，然后还有一点皱巴巴的耶。You were as small as that once, Nancy. 他爸爸就说啊，你小时候也是这么曾经这么小过哦。那你看 Nancy 他手上拿了一个玩具是 for a baby， 这柜子上有一个玩具是 for Nancy， 把它打开是什么？哦，是一个娃娃。那 Nancy 给弟弟的玩具是熊熊。我的弟弟好可爱，好小，好短。嗯，那阿姨以前阿 K 也是这么小哦，你也是哦，嗯，你也是这么小。他没有比阿 K 还大。你没有啊？他比他弟弟小时候也是这么小。然后呢？可是还在妈妈的肚子的时候还这么小。对 ，Nancy's new brother is called Teddy. He has lots of visitors.啊，这个 Nancy 她的这个小弟弟，新的小弟弟叫做 Teddy 耶，所以难怪他给他一个熊熊叫 Teddy Bear。啊，还有很多的访客哦。Nancy helps Daddy change Teddy's nappy and clothes。Teddy 好小。对啊 ，Teddy 好小。然后他这些是来拜访他们的人 ，Hello， 然后大家就带着礼物来看这个新生儿。Pass a baby girl, please, Nancy。那 baby girl 这边其实指的是连身装啦，就是小宝宝穿的连身装。然后这边你可以在这个宝宝的衣柜里面选哦，它可以有不同的短这个转盘，它就有各种不一样的衣服，然后它可以帮它选一件。要那个这个，你喜欢这个是不是？嗯，好，那你可以爸爸再帮他换尿布哦。我觉得这本蛮好，就是它其实没有那么多的性别刻板印象在这里。你看妈妈这边休息，然后爸爸在这边换尿布哦。然后他的人种也有，你看这是一个混合人种的家庭，有白人和黑人的。爸爸还有白人的妈妈这样子，其实是蛮精心安排的。Nancy loves her new baby brother, but sometimes he is very noisy. 对 ，baby 哭了，为什么呢？你看这边转转盘，把哥哥帮忙转一下，转转。对，他妈妈唱歌，妈妈唱啦啦啦啦，然后弟弟就哇哇哇这样子，然后他也是一样的。Soon he'll grow and.Be big enough to play. 他很快就会长得又高又大，然后就可以玩什么 ？Just like his big sister, 就可以跟姐姐一样玩单杠或玩一些东西。Look at me, Teddy. Clever girl, Nancy. 你看，那就好开心了。所以他们这边也有一些，就是给爸爸妈妈的一些安慰和建议，说你不用担心，假如你的小朋友他比跟这个手足他只是互动是比较慢熟的，可以让他们自己。是因为那个他想玩这个，真的，他只是想玩这个才哭。真的哦，他说要让这个兄弟姐妹让他们自己的步调来慢慢跟对方熟悉，那爸妈不用太心急，就是不用觉得说小朋友这弟弟生出来或者妹妹生出来，大姐姐大哥哥就一定要马上来照顾他们，或者是对他们很好，可以慢慢的培养这个熟悉的关系。好，这就是 We're having a baby。 我觉得不只是有新生儿的家庭需要看这本书，甚至像我们家这样子有兄弟姐妹的啊，已经有了，也不是小宝宝了，一起读也是有重温旧梦的感觉。妈妈可以好，可以呀、啊，拜拜，弟弟拜拜。